这一节我们来介绍 Instagram 的自动回复功能。当你点击自动回复功能页面的时候，您会看到自动回复功能的整个页面设置。在页面的右边，我们通常有蓝色的帮助文档。当您点开每一个问号的时候，它会详细的介绍每个功能的具体情况。如果您对某个功能不理解，您可以直接点击功能后面的问号，详细了解它。对于我们整个自动回复功能的流程，在这里给大家简单的介绍一下。自动回复功能主要是自动回复您 Instagram 收到的未读消息。自动化脚本会根据您设置的回复内容和各种参数，自动检测并回复未读消息。完成设定的回复任务后，会自动停止执行脚本。接下来，我们详细的讲解一下功能页面的每个功能。首先是回复内容来源的设置，您可以选择输入模式或者文件模式。如果您选择输入模式，您可以直接在文本框中输入要回复的内容。多个内容可以用逗号分隔，比如输入 Hi、Hello， 脚本会随机选择其中一条内容进行回复。如果您选择文件模式，脚本会从您指定的文件路径中读取回复内容。文件中每行一个内容，脚本会按顺序读取。当您选择文件模式时，您还需要选择文件处理方式，可以选择发完删除或者循环模式。发完删除是指读取一行内容回复后就删除该行，下次读取下一行内容。循环模式是指读取到文件最后一行后，会重新从第一行开始循环读取。您需要在文件路径输入框中输入完整的文件路径，比如/start_xx.text。接下来是操作间隔的设置，这代表每次回复操作之间的等待时间，默认的间隔为3到8秒，这样可以让操作看起来更加自然，又能及时的回复消息。建议您实际操作的时候还可以等待的更久一点，避免操作过快被检测。然后是单次运行时长的设置，这是指每次执行自动回复功能的运行时间范围，比如设置为10到30分钟，那么脚本会在这个时间范围内随机选择一个时长来运行自动回复功能，时间到了会自动停止执行。您可以自定义回复时长。需要注意的是，自动回复功能会自动检测您 Instagram 账号中的未读消息，然后根据您设置的回复内容进行自动回复。如果没有未读消息，脚本会等待新消息的到来。脚本会持续运行，直到达到您设置的单次运行时长，然后自动停止。好了，当这一切都设置好了以后，别忘了保存。点击保存以后，您就可以执行自动回复的自动化流程了。记得把您的 Instagram 的 App 语言设置为英文，再开始您的操作。对于接下来的演示视频，我们会随机设置一些值，由于时间的关系，对于操作间隔、单次运行时长，我们可能会设置的很短。您在实际的自动化任务执行过程中，需要根据您的实际情况去设置对应的内容。